本周 Plus League 进行年前封关战，六日两天都是两场比赛。上个星期，本土好手张宗宪首死一月 MVP， 让 Tucker 单场只得两分，获得球迷的高度赞赏。对，另外关注度也非常高的洋将塔比上周表现大爆发，场均是夸张25分、15.5个篮板，还有5.5个火锅。其他球队能不能找到解决的方式，会是本周看球的一大焦点。我们可以看到富邦的布阵啊，还是由张宗宪去守他哥。Plus League 12月份史上第一位单月 MVP 本土好手张宗宪对上一月得分大爆发的洋将塔克，这个对位会发生什么事情呢？答案是超级洋将塔克老师想好好出手投篮都很困难。这个球可能稍微受到一些干扰。两人1月31号碰头，前一场才豪取39分的塔克，结果面对张宗宪的防守紧逼，加上团队协防成功，塔克老师全场8投只中1，拿下2分，是本季首度得分未达双位数。中场勇士以将近30分的差距大胜，两位月 MVP 对决，由台湾喷射机靠防守略胜一筹。塔克的确一个人要守他并不是那么容易，不过中线他的脚步非常快，然后中锋的一些协防也是今天防守的重点。同样在上星期让球迷眼睛为之一亮的球员，是新竹接口工程师的高强塔壁，他除了盖火锅、摇手指之外，进攻得分也突然开窍。今天从上半场开始，这个点是无往不利，转身塔壁展现他 low post 的脚步，这个球就打得有水准。身高221公分，全联盟最高，过去又是 NBA 的选秀榜眼。塔壁来到台湾之后，前4场比赛只有平均9.8分、9.9篮板，上周2战分别豪取28分跟22分。两场比赛场均是超级数据，25分、15.5篮板、5.5火锅。本周能不能延续火烫手感，亦或是其他球队会祭出什么样的特殊防守伺候，就要请大家继续看下去。这星期是 Plus League 年前封关战，分别由福尔摩沙台新梦想家跟桃园领航员担任主场球队。周六下午开始，勇士对战梦想家，5点工程师踢馆领航员。周日先用工程师对决梦想家，后续勇士再战领航员，两天比赛都是下午2:30开始进行现场直播，请球迷朋友记得锁定。台湾新职篮的精彩比赛，有线、无线电视、网络还有 MOD， 通通都看得到。民视新闻张耀忠、杨靖综合报道。